春分至万物生，走兄弟，今天我带你手把手盘大鱼。看一下这个路，这边的钓位啊，普遍就是这种落差非常大，所以路都非常崎岖。我们先把这个饵料、窝料整好，然后准备下去开干。下面已经有一个大哥在那边钓鱼了。这是昨天我们打窝剩下的那个老玉米，还有这个加了点老坛的，我们直接用这点玉米就可以了。今天呢，我这个猪猪伴侣的量我会加的很多。 差不多要做到1比1的样子。哎，再来一包老坛。今天这个呢，老玉米的比例呢就很少了，加了这么多饵料过后啊，老玉米的比例很少。这个地方呢，它的水里地形非常复杂，然后挂底的概率会大大增加。 今天呢，我就打算把鱼竿放下去，然后呢，吃喝拉撒全在车上了啊，就是这里硬挺死守，在中鱼的第一时间我能下去控制住鱼，这样的话呢，才有更大的机会把鱼给拿上来。因为这个位置我是非常看好的啊，就是障碍物非常多。你这打拖拉网鱼好大？有10多斤的。看到鱼了呢？ 扯到你跟我讲，我也没好逃网也没上。你这种加长线？哦，又是加长的。我一打逃网时又放松的，妈的！啊，可惜啊，10多斤的鲤鱼。旁边大哥昨天下午跑了一条10加的荷包鲤，贼可惜。今天我们看看啊，能不能把它给干上来。我好久没钓到鲤鱼了，一直钓青鱼在这个水库啊，这个挺扯的。我就喜欢鲤鱼，但我就钓不到，最近不知道咋搞啊。我们这就以我这里为标点，打到对面的这个划尖处延伸出来的这里。因为这边下去的话，它没有这个手竿的钓位啊，不会影响到他们钓手竿的钓友。 挂上饵料，抛竿就行了。还是6号的千佑啊，8毫米的猪猪。烫死我了！香得很啊，兄弟们，太香了，这个味道。开饭了，兄弟们！来了来了！哎呀！来了，兄弟们，掏到你的线了！我都讲是我是干钓鱼的。 哎呀，老师傅以为是他的中鱼，其实我的中了，过去挂他的线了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！这个是蛮大一个，大没飞太小的，没飞太小这鱼。哎呀，哎呀！哦，青鱼，青鱼，还是青鱼。哎呀！没有，这个小，这个没大。
哦呦，嚯嚯，这个没大，个人30斤的多万哎！哎！好，他一直往这个旁边来。这是老头啊，这才是慢慢的我改。哎呀，这个好厉得很。那7个人这是穿到这边啊，那时候。啊，太好厉了这个！我看那个接近30斤，感觉没得那么冲得凶啊！哎呀，这个 S 加，哎呀，好有力！哦。太有力了，是吧？哎呀，这个太有力了，上面还在摇线啊，起不来。哎呦！哎，太有力了！哦呦！啊，太爽了，这感觉！哎呀，出不到水，这个鱼特别有力，连手感我觉得，这看起也都是个 S 加的鱼啊。也都是20多斤，没是蛮大，但是这好力啊。差不多，第一次出水了，出水了就快了。还得拉一下。差不多了，它也要。差不多了。翻肚皮，翻了肚皮你就玩完。来吧。哎呀，这小猪猪，多大呀？这个鱼这么有力，呼，20加，哦，搞完累完，哎呀，看一下，就这么小一颗钩，加上一颗小猪猪。你敢想吗？就能钓这么大的鱼？哎，太有力了这个鱼！啊，6号钩，8毫米的猪猪啊，我还是习惯用6号的啊。你看这鱼钩有问题吗？啊，这么大的鱼，对不对？有问题吗？所以看遛鱼看手法，好吧？哦，又是青鱼啊！啊，这2天青鱼。鱼口暴躁啊！不过这个季节除了新鱼，其实其他鱼大体型的也还没那么好钓。咋样？可以啊！祝你暴富，兄弟！